行列车呢，即将要来到我们的凯达格兰大道活动现场了。我们台北市的大家长、郝市长以及我们动物园金园长将会率领我们的微笑单车车队来进入到我们凯达格兰大道，和大家一起来同欢，来庆祝我们动物园100周年的生日。欢迎我们的郝市长率领微笑单车车队进入凯道，和大家见面。大家用热情的掌声欢迎郝市长。来，大家好。首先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动物园100岁生日，我们的欢乐嘉年华。我们现在循的是28年前动物园移动的时候，从圆山到木栅时候所走的路。谢谢大家一起来支持这个活动，更谢谢大家一起支持动物园，让动物园越来越好。台北市政府跟台北动物园，我们一定全力以赴，跟大家一起努力，把动物园、把台北市打造成一个快乐天堂。大家说好不好？好！谢谢大家来，祝福大家，谢谢。